1997年5月17，我国向美国购买 F-16战机正式展现。F-16上大推力当达到10900公斤，由伊的操控架、飞行的性能以控制为主，基本武装包括由红外线导引、射程8公里、有电子防反制能力险尾蛇、空对空飞弹等等。年底第一期作战中队正式成军。2001年5月17，台北捷运赔偿案马特拉公司败诉，发伤马特拉公司承包捷运木沙线机电工程，但是因为土木工程延误，甲捷运局延上多年，违约赔偿金额高达14亿。台北地院推翻原判决，改判捷运局胜诉，免赔钱，理由是马特拉公司无伫限期内提出强制执行。2009年5月17，民进党4大天龙带领46人马前进开道，号称台北50万人赤马游行。谢中正、苏贞昌、卢秀莲、蔡英文拢来拼场拼进去，不管马英九主政的效率悬，少年人找无工作，把抗议轻中失去主权。2013年5月17，外交部召开国际记者会，公布广大兄弟8号拢是枪支分子的相片，反驳菲律宾的讲法，我国渔船并无越界，嘛无弄到菲国公务船，控诉这事件是联合谋杀，违反联合国海洋法公约，嘛向菲律宾落通牒制裁措施，可能是有情无检。